今日下饭神剧推荐：粉红色的诡异尸骨。实验室一大早收到一批历史遗骸，这些遗骸全部来自于一艘100年前的沉船。遗骸的全身布满了各种海藻以及藤壶，像是一道道精心制作的刺身大餐。这时，卡米尔在其中发现了一颗极其诡异的头颅，整颗头颅长满了粉红色的毛发，毛茸茸的形象让在场的法医也是目瞪口呆。紧接着，众人便对其他粉色的残骸做了集中收集。根据尸骨的重量和质地判断，所有的粉色尸骨都来自于同一具骨架，但尸骨上生长这些附着物的原因还需要做进一步的调查。仔细检查后发现，死者的鼻腔筛状板和颚骨上都有明显的穿透伤，刺伤的方向由下向上，直达死者的前颅骨。从伤痕来看，受害者是被凶手像鱼一样直接吊起来的。然而更诡异的是，这具尸骨虽然是在100年前的沉船上被发现，但从它的软骨状态来看，它的死亡时间还不到1个月，也就是说，死者是在遇害后被丢入的大海。侧面说明这又是一起谋杀案。随后，实习生在查看死者的 X 光片时发现，受害者的骨骺并未完全融合，这说明他的年龄最多不会超过20岁，并且在颧弓处和眼孔都有过骨折的痕迹。左胫骨以及右耻骨上同样也发现了骨折，但从重塑的程度来看，他在受伤时并没有接受过正规的治疗，而这种情况通常是在四肢还没有完全发育的情况下被外力不断扭曲造成的。也就是说，受害者在童年时期很可能遭受过虐待。没过多久，安琪拉便对死者做了面部复原，可并没有从失踪人口数据库匹配到死者的信息。接着，布斯又用面部识别软件匹配到了死者身份。资料显示，受害者名叫狂铁，现年28岁，并且已经结婚。这与此前推断出的受害者年龄相差甚远。小谷怀疑一定是警方搞错了身份。为了一探究竟，布斯与小谷接着便来到了狂铁的家中。当从探员口中得知丈夫的死讯时，妻子表现出了满脸的疑问，接着便喊出了正在房间中的狂铁。这把2位探员搞得也是一脸的懵逼。询问后才知道，原来是受害者盗用了狂铁的身份信息，并且对方还利用他的身份犯下了多起诈骗案件，最后导致他成了一名失信人员。狂铁表示自己对此十分苦恼，这一发现也不由得让警方怀疑是狂铁出于愤怒，所以才杀害了死者。但由于目前并没有直接的证据证明狂铁就是凶手，所以警方只得先将他列入嫌疑人的范围。回到实验室这边，金毛检测出长在尸骨上的粉红色毛发其实是一种真菌噬骨虫，俗名也叫吃骨鼻涕花。为了让同事理解得更加透彻，金毛还特意用蛋卷演示了一次鼻涕花进食的全过程。Basically sperm holders. Cannoli? No? Anyone? Never again. I cannot even tell you. Can you please get to the point? 调查发现，这种真菌还是食人鱼的最爱，于是金毛便把那些粉红色的尸骨放入了一个大型的容器中，接着又往容器中倒入了很多的食人鱼。没过多久，尸骨便被清理得干干净净。实习生在检查时发现，被清理干净的尸骨表面有很多的切痕，上面的色斑可以说明这些切痕是在死前造成的。虽然说这些切痕并没有深入到骨头里面，但几乎遍布整个尸骨的表面，以此猜测受害者很可能是遭到了刨丝器的袭击。而如今对于被害者的身份依然还是没有一丝的线索，唯一能够确定的是死者在童年时期曾遭受过虐待。正常来讲，如果一个人长期遭受虐待，他一定会想着逃离这种状态，或者是离家出走。如果说受害者在童年时期就已经离家出走，而他现在的年龄已经到了20几岁，那通过面部识别肯定不会匹配到他的身份信息，所以警方需要拿到死者童年时期的照片，再与失踪人口数据库进行匹配，那这样或许就可以确定受害者的身份。接着，安琪拉通过逆转颅面的生长模式，计算出了受害者颅骨每年的生长比例，然后再按照这个比例进行缩减。通过这一方法，很快便匹配到了死者的身份。资料显示，受害者名叫亚瑟，2年前与另一名同伙蒙田因为入室抢劫被捕。入狱后，亚瑟因为指认了蒙田的其他罪行，从而获得了缓刑。以此，警方怀疑亚瑟被害，很有可能是遭到了蒙田的报复。随后，警方从监狱方面了解到，蒙田在出狱后一直在一艘邮轮上工作。接着3人便上了蒙田工作的邮轮，邮轮内部的狂欢派对中全是中年妇女与一些少年男性。刚一上船的小甜甜便获得了这些大姐的青睐。Oh! All right, ladies. You know, it's got a curfew. It's got to be 交谈中，布斯注意到了正在工作的蒙田，通过询问才知道，原来亚瑟生前也是在这艘邮轮上工作，
并且还深受这些大姐的欢迎。至于说他与亚瑟的矛盾，两人早就已经和解，包括他现在的这份工作还是亚瑟帮忙介绍的。据蒙恬描述，他最后一次见到亚瑟是在劳动节的派对上。具体的事情，蒙恬建议探员可以去询问一下小乔，因为小乔除了是亚瑟的大姐之一，还是这些派对的组织者。随后在寻找小乔的途中，布斯无意中注意到了挂在船上的鱼钩，鱼钩的形状与造成被害者下颚贯穿的凶器极其相似，同时还找到了一块类似刨丝器的地板，这与骨头上的磨损痕迹也相互吻合。以此来看，这里很可能就是亚瑟的遇害现场。不止如此，在小乔的衣柜中还发现了大量的蛆虫，表明这个衣柜在近期曾存放过腐肉。以此，警方怀疑小乔先是将亚瑟杀害后藏在了衣柜，直到船开到了足够远的地方又进行的抛尸。可面对警方的指控，小乔却矢口否认，并解释称亚瑟在船上深受这些中年大姐的喜爱，为此也给他带来了几百万美刀的收益。所以他根本没有任何理由去杀害自己的摇钱树。况且在亚瑟遇害时，他根本没有那个房间的钥匙，而那时钥匙一直都存放在船长的手中。接着船长便被带入了审讯室，可船长却表示船上每天都会有几百名客人，他与亚瑟只是单纯的见过面，两人之间根本就不熟，所以对于杀害对方的指控更是无稽之谈。至于说衣柜中发现的那些蛆虫，那其实是在他制作奶酪时留下的。据船长描述，他最后一次见到亚瑟是在劳动节的派对上，当时他隐约看到亚瑟与一名女子两人站在甲板上，可由于他当时处于醉酒的状态，所以早就忘了那名女子的长相。警方为了让他回忆起那名女子的容貌，接着几人便决定将船长灌醉，来个情景再现。酒过三巡之后，船长在小甜甜的引导下，果然想起了那名女子的容貌。 Her hair was red, and she kept flicking it. 讲到这里，小谷瞬间想到了一个人，此人正是被亚瑟盗取身份信息的狂铁的妻子。接着警方便将他带入了审讯室，可面对警方的指控，妻子却表现得不屑一顾，并声称自己出现在船上只是单纯的为了寻找乐子，而与亚瑟在一起也只是为了满足生理需求。但布斯却怀疑他与亚瑟两人早就是情人关系，因为狂铁经常出差，所以他也会偶尔将亚瑟带回家中居住。但让他没想到的是，亚瑟却趁此机会盗取了狂铁的身份信息。在她发现丈夫的身份信息被盗后，首先想到的便是亚瑟，于是便来到了船上与亚瑟对峙。可谁知她的这一做法却遭到了亚瑟的威胁。由于害怕偷情的事被丈夫发现，所以她一气之下便选择了杀人灭口。对于警方的这一猜测，妻子满脸嚣张地告诉探员，就算是我杀的又能怎样？那你们警方也没有任何的证据。就在案件陷入僵局之时，金毛发现死者骨头上磨损处的粘性物质并不是来自于船体，而是藤壶的分泌物。结合目前掌握的所有线索，金毛与实习生接着便通过实验还原了案发过程，猜测凶手与受害者先是因为矛盾打成一团，争执中凶手将死者一把推出了船外，摔下船的亚瑟于是便拼命想爬回甲板，攀爬中船体上的藤壶刮伤了他的身体。甲板上的凶手见状，拿起鱼钩直接插入了他的口中，鱼钩贯穿了亚瑟的上颚，直至大脑额叶。凶手奋力取出钩子时，又造成受害者的门牙破裂，最终被害者的尸体沉到了百年沉船上。如果说亚瑟骨骼上的刮伤是船体的藤壶造成的话，那在藤壶上一定会留下线索。没过多久，卡米尔对藤壶的血样检测便出了结果，结果显示藤壶上一共有2个人的血迹，一个是亚瑟，而另一个正是狂铁的妻子。拿到铁证的布斯再次对妻子进行了审讯，这时的他再也没有了往日的嚣张，并且还声称那是一场意外。当天他在与亚瑟对峙时，两人便发生了争执，争执中打破了手中的杯子，而亚瑟身上之所以会有他的血迹，正是被杯子划伤手臂造成的。于是一气之下，他便将亚瑟推出了船外。事后他本想用鱼钩将亚瑟重新拉回到甲板，可谁知亚瑟却大骂他就是一个极度饥渴的老太婆。一直以容貌为傲的他被亚瑟的这句话瞬间戳到了软肋，接着他便拿起鱼钩像钓鱼一样将亚瑟勾了起来。事后他又拼命地扯出了鱼钩，让亚瑟的尸体沉入了大海。至此案件告破。